确定一场爱情需要多长时间？一整个青春，一次旅行，一场电影，一杯酒，一句话，还是一个对视。闪恋只是荷尔蒙的作祟，只有不确定的爱情才需要时间去磨合。向心动的小姐姐表白吧，快去，成功了还可以送你们去海岛旅行。这世界很酷。